我看到，女儿咳嗽了。我现在看到那个，海面上，海浪非常大，非常，海浪非常大，那些风啊，好像没有规律的，那产生的风啊，这是没有规律的，没有规律的，像这种没有规律的描述的都是，人家说讲什么史前文化什么之类的，是这样描述，看起来好像没有规律，然后后来逐渐好像，社会秩序，越来越好了，这些圣经上这样，记录，但真正的，不是如圣经所记录的那样，完完全全不是那回事，整个地球啊，外星人一直监视着，一直监视着，离了外星人，这个地球啊，根本就是一个死球啊，什么也不会有，就是在外星人的关照下，这个地球才有活力啊，地球啊也是这个宇宙的一部分呢，只是说，这个档次低了一点而已啊，从素质来说的话，人的素质的话，那就更低了所以外星人要改造，改造这个地球，要改造这个地球改造它任重而道远的任重而道远，是这么个情况，好，是这么个情况，好，啊，去年差不多这个时刻也是放假那段时间，我女儿又是感冒又是咳嗽的，平时呢她在学校里我也观察不到然后一回家呢，我观察到了，就给她领牌呢就出来一大堆的信息然后呢那个症状就体现出来了，所以就像我自己的身上症状一样，有很多但呢她不在我眼前的时候呢，外星给她症状就少，在我眼前的时候呢，让我看到的症状就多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，好，再见，